嗨我是 Sunny。那我从小呢有一个梦想，就是我希望可以住洋樓、養番狗，揾個牙刷睇門口，朝朝早魚翅朗口，一生快樂無憂。這是我從小的夢想。因為我小時候呢，我記得我大概小學的時候，我父親是從事傳統事業的。那他事業最高峰的時候呢，我記得他得空在我去學校的時候呢，是駕着他那輛黃色的 Mercedes， 然後車牌我還記得是916發1發。那時候呢，小時候覺得哇，爸爸很成功，所以我感覺很自豪。可是花無百日紅，好景不常在。大概在我5、6年級的時候呢，父親跟他的兄弟一起經營的傳統事業呢，都面臨了很大的挑戰，因為可能經濟蕭條還是生意的狀況，最後造成他生意失敗，然後也變成一個破產，就是 bankruptcy。所以呢，我們呢就被逼的需要從吉隆坡被搬去巴生。那幾十年前的巴生還是屬於一個比較落後的城市，所以從那邊就要重新開始。所以呢，小時候呢就給了我一個啟示，那我長大過後，我一定要很努力的賺錢，把父親失去的都跟他賺回來。所以當我在學校的時候呢，我就選修這個會計系，因為我對數字比較喜歡。所以我記得那在我求學的時候呢，我就選擇會計系，因為我對數字比較喜歡。可是呢，當我Form 5畢業過後，考完這個會計 diploma 過後，那我本來是選修這個會計系，那一些外國的大學。那當年的大學是3+1的，就是3年在本地，1年要去國外的。可是我讀了大概Year 1過後呢，就無法再繼續了，因為父親生意失敗嘛，他也沒有足夠的金錢呢繼續供我讀，甚至要去英國留學。所以那時候呢，大概21歲的時候，我就出來工作，做一個 auditor 查帳師。那白天就上班，晚上呢，雖然我沒有讀那個training program，我就繼續去讀一些會計的專業 ACCA。這個專業呢，它的要求非常高，變成我們白天上班，晚上要求學的話，在這個狀況經過了大概幾年，2、3年，那個不容易。在機緣巧合之下呢，我一些朋友就約我說，Sunny，你有沒有興趣去做一些生意？不用投資，不用本錢，可以做國際大事業。我聽到做生意好像不錯嘞，可是我沒有這個本錢嘛。可是我就告訴自己，姑且去聽一聽，了解應該沒有什麼問題。所以一聽之下呢，好像是在賣東西，好像是所謂的直銷傳銷。開始的時候，我覺得這個行業好像不適合我嘞。我要做會計師，我一個很專業的工作，叫我去賣東西，好像不適合我。可是呢，我的朋友呢就鼓勵我，你要多了解，這個不是一個單純賣東西的一個行業，這個是真正一個可以讓你建立屬於自己，可以改變你未來的一個事業，一個機會。所以呢，我就給自己一個承諾，好，我就用心去研究，用心去了解到底是怎麼一門的生意。所以我很記得當年在大概1997年的年尾，我就跟了一群瘋子飛去台灣，人生第一次飛去台灣去上課，去見一個這個行業的非常成功的人士，一位大師，他姓張，名樹人，叫張樹人，大家都稱呼他張董，很厲害的一個人物。所以我去到台灣呢，就上了他們的課過後，完完全全對這個行業改觀了。我突然間叮一下，看到這個行業，如果他們講的真的是可行的話，他的確可以幫我改變我的未來，甚至可以實現我的夢想。所以我回來馬來西亞過後呢，就停止了我的夜校，沒有再繼續去讀我的那個會計專業，然後就用這個 part time 的時間去開始從事這個 forever 事業。前面大概用了半年多，接近1年的時間，我是 part time 的。過後呢，當開始這個事業做到一個程度過後，我就把我的 full time 的工作
完全辞掉，就开始 full time 从事，到现在已经27年。当我开始 part time 从事这份事业的时候呢，其实同一个时间我有面对很大的一些财务状况，因为那时候想赚更多的钱嘛，就想到底有什么一些方法可以让我很快可以赚很多钱。所以在90年代的时候就学人家去，不是炒粿条，是炒股票。可是那个年代玩股票呢都是 contra， 因为我们没有本钱嘛，所以就打几个电话就可以叫 reminder 就下单买什么股票什么股票。虽然前面开始的时候呢，马来西亚经济还很好的时候就赚了一些小钱，可是在马来西亚在1997年面对这个金融风暴的时候呢，整个股票就大掉嘛，所以那个时候我输股票输得很惨，结账起来大概输了接近马币200多千。200多千讲多不多，讲少一点都不少。在那个年代可以在 KL 买一个双层排骨。可是我是来自一个破产家庭嘛，我的父亲已经生意失败，已经是破产了。那当时我有一个女朋友，她的父亲呢也是做传统生意，也已经是破产的，所以那个女朋友后来变成我的太太了，因为我们是门当户对的破产家族。所以来自这么平凡的一个家庭背景的我，当年面对这个庞大的债务的时候呢，真的是我人生非常彷徨、非常无助的一个阶段。当时虽然我很失望，不过幸好我没有绝望，幸好我愿意相信我的朋友，也给自己一个机会去了解一个可以让我改变人生，可以让我扭转机会，可以让我扭转乾坤的一个机会。所以当我开始 part time 做的时候呢，我非常努力。当我一下班过后呢，很多人都开始去 relax 去看戏去休闲。我们一下班过后呢，就不停的做很多的邀约，见很多的人，跟很多的人见面沟通，分享我们这个事业，分享我们的产品，全力以赴的要在最短的时间呢，一定要把事业建立起来，因为我有很庞大的债务在后面追着我。所以前面呢，虽然前面的3-5年非常的辛苦，可是我觉得非常值得，因为那个就是我累积最多经验跟实力的前面3-5年。所以我大概3-5年后，终于成功的可以把我的债务清掉，让我可以全力以赴的发展这个事业。当我要开始发展这个事业的时候呢，非常高兴。那时候我也分享给我身边的女朋友，带她一起去了解这个事业。那她了解过后呢，她也非常的认同这个事业，这个平台呢，真的可以让我们没有背景、没有条件的年轻人呢，是一个可以让我们白手起家的一个机会。所以我非常感谢她。虽然那时候他还是有工作，他是 part time 的时间跟我一起去经营，所以他每天放工过后，我们就一起会面，一起去 make 很多 appointment， 一起去上课，一起去学习，一起办很多的活动，去经营这个事业。在2003年呢，我们就决定要创办一家学院。那这个学院为什么创立呢？因为我们相信，如果要把事业推上另外一个高峰的话，我们必须专业化，所以我们就成立这家 Sense and Style Beauty Academy 这家学院。那这家学院呢，可以帮助我们训练很多专业的化妆师、美容师跟营养顾问。因为我觉得要在这个行业做得久、做得稳的话，我们不能单纯的卖产品，我们真正的是要解决顾客的问题，让他们找到他要的解决方案，他们要的 solution。所以唯有成为专家，才可以成为这个事业的赢家。所以 that's why 我们就在2003年成立了Sense and Style学院。透过这个学院呢，我们可以培育很多专业人士，为社会提供很多专业的服务的同时，那这些学员当他看到我们后面有一个 Forever 事业平台的话呢，他们也愿意进一步的跟我们合作，跟我们一起来发展这个事业。所以这个学院可以帮助我们开发客户的同时，也可以帮助我们吸引对的人成为我们 Forever 的事业伙伴。所以这个学院呢，对我们的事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里程碑，就让我们跟市场有很明显的一个差异化。
所以我们今天不是单纯的只是一个会卖产品的一个传销商，而是一个真正可以把一个平凡人可以让你蜕变培训成为一个专家的一个平台。那我们从事多年这个行业呢，我们的赛远少学院给予我们很大的一个助力。那发展这么多年下来呢，我们除了有传统的化妆美容课之外，我们也渐渐的推出不同的课程来符合市场的需求，比如说一些专业形象课，一些专业的营养课，一些癌症营养学，甚至一些商业课，一些 Facebook Marketing、TikTok、小红书这些课程呢，我们学院都有主办。包括目前大家都讲九运，我们也推出一些玄学课、易经数字课等等等等的，变成这个教育平台呢，它不是固定的，它可以因市场的变化、市场的需求，我们就推出相应的课程呢，来吸引对的人来我们的平台学习之余呢，我们就有机会把它转换成为我们的事业伙伴。所以这么多年来呢，我们已经培育超过1万名的专业化妆师、美容师在市场，所以我们相信，在往后呢，透过这个平台，我们可以吸引更多的人，透过我们的教育平台，不单只可以让他可以学有一技之长，后面我们还可以透过我们的 Forever 事业呢，提供他一个创业可以白手起家的一个机会。大家好，我是 Yvonne。我来自巴生，我今年51岁。那我小的时候呢是怎么样的家庭呢？其实我们是比较不富裕了哈，就是不是很有钱哦。那妈妈、爸爸就很努力的工作。那我妈妈那时候是因为就是车衣服的，哦，那个年代还有，现在没有了，对不对？那就很努力的赚钱，变成呢没有什么时间去陪我们。那我很小的，就是蛮可怜的，我觉得自己为什么我是在一个盒子长大的？什么叫盒子呢？因为我妈妈在店面车衣服吧，然后她一直来有顾客呢，她就放我在盒子里面，所以一个人在那边玩，一个人就在那边。因为我哥哥跟我的年纪蛮大的距离，就是9年的距离，所以我最小的女儿，我有7个哥哥。好，那我有4个哥哥呢，是在我的婆婆那边住的哦，那是巴拉宫。那我3个哥哥在家，我是跟我的妈妈、爸爸在巴生住的，所以就变成，是蛮小的时候是自己玩了的，就变成我觉得因为这样子变得很独立了。我爸爸因为有一次有机会呢跟人家合作做生意，就贷款了很多钱，然后呢就想要在 construction 方面发展，那你知道呢是给他骗了，对不对？变成他负债。那这些负债的时候，我爸爸就离家出走，剩下我妈妈跟我的3个哥哥和我。那那段时间呢是很难熬的那种，所以呢变成我自己本身要10岁12岁要出来工作，要出来工作。那时候是跟我的阿姨卖云吞面，有没有？所以呢晚上是没有什么时间复习的，就放学过后呢，就直接去工作，能做到11点12点，能够呢，就早上又很早就要起身去学校了。然后我还记得我的朋友说：“哎，怎么你有一点点的什么味道这样的？可能就是晚上的那一种油面的味道。”就这样子的生活了几年。那还记得的有一次很深刻印象的就是那些来讨债。在我妈妈的面前讨债，讲你的老公欠我们钱，要还怎么的，又丢东西啦，又骂很大声，那个画面在我的脑海里面是很深刻的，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的成长过程。所以呢，小的时候就跟自己说，好，我长大的时候我一定要让自己过得更好，也让自己的生活越来越好。因为我自己本身很喜欢旅游的，很喜欢去旅行，很喜欢去认识新的人事物，所以有时候有看到我的亲戚他们呢，就是很有去金马伦啊，去保迪森啊，然后我们就没有这个机会所以我讲我长大了过后呢，我一定要让自己有机会环游世界去到我喜欢的国家。
所以我的我的地理和历史是很好的，考试的时候，因为从书本去看世界嘛，对不对？那不过因为这样子而让了我有自己的目标更明确的自己要什么，所以呢渐渐的长大过后呢，就有一次机会去旅行的认识了跟我的老公Sunny我们其实是两隔壁的学校这是女学校，她是男学校，就这样子认识了。那认识了过后呢，这几年他就开始接触Forever。因为 Forever 我看到了非常棒的一个平台，让我有机会蜕变改变，让我一个没有什么背景的人可以有机会白手起家。我觉得这个是我看到最深刻的一个机会我觉得最棒的一个机会，所以呢就把握得很紧就全力以赴的去拼所以很感恩自己那时候拿了这个，就是紧紧的抓住了机会，让自己可以改变。那我们很努力的在工作嘛，一路工作了，就一路经营 Forever。所以呢，第一年的 part time 时间我们真的fight 到就是努力到可以去一些旅游，有没有？去本地旅游，那时候是坐船坐那个 cruise， 有没有 ？And then 呢，再 fight 的第2年的话呢，很有机会，那个时候我们完成了第一次，对我来说飞到最远的旅游那个就是 New York 美国。所以对我来说，这个是一个突破，有没有这我从小就喜欢旅游的，所以Big Apple 对吗？我们讲的 New York 那时候是非常先进的所以去到那时候的时候，那个心情是很开心。所以因为这样子一次一次的不断的看到自己的努力 ，and then 被认可 ，and then 呢完成了的那种感觉，能够一次一次的让自己坚持下去，再做 Forever。那到了几年过后呢，5、6年过后就发觉到，那如果我要把这条路走得更远的话呢，这条我们讲的 wellness 这条路走得更远，我需要一些教育，因为我发觉到我们做销售的传销做销售的，我们不是单单只是产品好、产品妙、产品呱呱叫我觉得那个方向有一点不对，我应该要学会怎么样的去发现顾客的问题 ，and then 呢，顾客的问题变成我的课题，我觉得我应该要找一个解决方案可以帮到他更好的感受到我们的产品的魅力，帮助他解决他的健康、他的美容的问题、皮肤的问题，还有他生活的一些那个问题，像我这样子有机会蜕变所以呢，我就觉得教育很重要正确的教育什么意思呢？就是学会营养，学会人体构造、人体的操作，怎么运用这个营养来帮到不同的疾病的或者是健康养生的那一方面所以呢，就创造了一间学院这个是我们跟Sunny跟一些伙伴一起共同投资的一个学院希望这个学院呢，透过教育，因为只有教育不断的教育的话，那一个人才会改变他的思维因为一个思维要改变，一个人要改变，不是讲一句话，讲一个 motivation 你就会改变了，它是要不断的持续的讲解、沟通输入知识，它才会改变的。所以我觉得教育很重要这个就是让我们 Forever 的前面的5年过后的一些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个旅程那做了这么多年现在已经27年在 Forever 当然是有上上下下，有好景有不好。那因为我觉得，因为我们有使命，不只是喜欢，而是真正的使命就是我们自己本身经历过的，我也想我的这个经历可以帮到更多人，就是因为这个使命帮到更多人，改变他的人生，那我们可以持续的、坚持的。不管风雨无阻就是 pandemic 的时候什么问题都好，我们都可以坚持的走下来27年，我相信我们还有下一个20年在 Forever。我跟Sunny认识是中学过后要毕业的时候认识的。那过后呢，我继续就是去上课我上金融和会计这个系
那我上了差不多最后的一个 semester， 大学的最后一个 semester 呢，那 Sunny 就接触了 Forever， 那我就跟他一起去听一场创业说明会。那场创业说明会真的很棒哦。为什么？那一个讲师他本身是马来西亚人不过在台湾做医生的，他本身是一个 radiologist， 是非常专业的，因为要读7年哦。那场创业说明会他讲怎么这么专业的人会来经营这个事业的，所以就引起我的好奇我就觉得这个生意真的不简单怎么会这样子呢？然后我就一听完整个创业说明会过后呢，他有讲到的一句话，我觉得很重要啦，就是一个人的时间是有限的我们才有8个小时一天来工作赚钱，对吧？我们24个小时8个小时工作赚钱，8个小时睡觉。那如果靠自己一个人的能力的话呢，我们所赚取的那个收入是有限的。所以呢，他讲 Forever 这个事业好的是因为它的生意模式是可以让我们倍增的 multiply 所以呢，我不只是8个小时一天可以赚钱如果我以下有10个人跟我一起努力在打拼这个平台这个事业的话，那每一个人所播出的4个小时for example 你是 part time， 反正我也是 part time 开始副业开始的，我就有40个小时所以听懂了这个东西就不一样了。虽然我那时候是读会计金融毕业的本来是打算要做那个会计师或者是 financial analyst 的，那过后我就觉得有所改变因为这个赚钱的模式的确不一样不要单单靠一个专业人士，因为上台讲课那个是专业人士，他的时间也是8个小时，最多16，如果他不吃喝玩乐之类，有吗？他可赚的收入是有一个 upper limit 的，就有一个 limit 的，所以我就觉得好，那我不如来研究一下这个朋友的事业。所以呢，我就回去的时候就去 MBH 买书就研究一下 network marketing 是什么回事。那看了很多本，看了过后我就可以确定了，这个是我要走的路线。那就因为这样子，本来我是读 accounting 我在做开始出来工作半年的时间做 auditing。不过我做一下，我觉得这不对路如果这样做下去，我什么时候才可以有机会让我可以从事 Forever 呢？ part time 的时间是有限的。那我就真的把我的那个auditing工作辞了，我去找一份工作是跟 Forever 有关系的，那个就叫 pharmaceutical。我去做卖药去医院讲比较白话一点不过因为这个过程呢，我是被训练和培养的。我刚才说了嘛，我们没有 ChatGPT online 很容易的就可以 source out information， 所以我去学习。那我去 pharmacy 这个工作的话呢，那边是有 training 的，那些医生会 train 你有一些是讲师train 你 about 一些健康上的一些状况你卖什么产品，他会 train 你什么东西这样。那同一个时间学了很多啦，医学的东西。那个后呢，再去工作的时候见很多医生。见很多医生，我们就从中聊天，认识，学到东西就因为这样子为这个 Forever 事业铺路那过了几年了过后，又学买销售，因为要去卖药嘛，一定会有销售技巧那边也是学了很多东西变成了过后我就 full time 在 Forever 22年了5年的工作时间，工作累积的经验过后呢，就 full time 了20年，做 Forever 做到今天。做教育的时候，我们有不同的课程，我们有不同的老师所以那边呢，我们培养了很多，因为学生嘛，因为我们是通过我们的 word of mouth 来朋友介绍朋友来上课，那时候也没有 online， 没有的打广告 Facebook 就这样子而慢慢的，因为我们给的很好的服务，真诚的要教，真诚很有 passion 的要教会一个人，从不会到有手艺，他可以赚钱，对吧？因为我们讲很多化妆师，所以他学了过后，他真的跟人家化妆赚钱的，不管是赚那种dinner makeup 或者是那个 bridal makeup 就看到他们有这方面的成长。那当然那时候因为有一些护肤品和那个化妆品来配合他们，这样子在这一方面的话，也可以帮到我们在 Forever 这个事业。那这些人他看到了在经营的当中有一点赚了一些钱，你都会看到Forever 这个事业也很好，可以帮到他们。我们刚才说呢，我们的时间有限嘛，要倍增时间。他又看到这个真的是可以帮到他们就加入我们，就一起经营Forever。所以从这里的话，我们也培养了蛮多的一些很棒的一些领袖、一些领导人
他们现在已经是领导人，也很有独立，自己去运作这样子。这个就是我觉得这个过程里面最棒的。从 FBO 的这个角度，就是传销商的一个角度。那从顾客的角度来讲呢，我觉得，因为我们的专业知识，因为我们的专业技巧，也可以帮到他得到更好的服务，对吧？他不只是买一个成品而已，他买到的是一个解决方案，能让他们觉得，这个东西是可以帮到他解决，他又可以在我们这个环境里面维持得更久。我们讲 retention， 对不对？跟我们一起成长，所以呢，很多这些顾客都变成我们的铁粉。有没有？跟我们到今天20多年，所以很感谢他们，感恩他们，相信我们。努力打拼了27年真的是会感觉到自己还是想要归零的心态。我是觉得，因为每个人生的阶段，我们会体会到不一样的东西。那小的时候，我们的原生家庭会给我们感觉到，我会很稀缺，就是 lacking of something。看到我的cousin看到很多，我就觉得我为什么没有这样？是不是我不够努力？我长大了，我一定要很努力。那到现在的话呢，我们就感觉到，我们很努力去打拼过后，和学习，愿意拼，有没有去改变过后呢？其实这个呢，会让我发觉到，我以前的我，就是因为这样子，感恩我以前的我，有今天的我。如果以前的我相信是一帆风顺的，那今天我也没有这样子，那种很坚持打拼的努力的那种心态爱拼，真的是爱拼的那种。所以今天的我呢，我觉得非常的感恩非常感恩我们拥有了很多，不只是物质上的东西，我觉得在精神上面情感上面的那种丰富，我觉得是让我可以在计划下一个20年，我会觉得要怎么样呢？让我有的东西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因为我有的，你可以拿完所有我的物质的东西，可是拿不到我27年打拼的经验的知识，对吗？我觉得这智慧那我相信以我们这样子现在的阶段的话，我们可以帮助更多的年轻人要想创业的，曾经跟我一样没有背景，只有一个想要。有 desire 很重要的 desire， 想要成功，想要完成你要的梦想和理想，我相信我可以帮到他。经营这些事业的话呢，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就是让我很好奇的会去学很多东西，因为我要面对很多人，对吧？每一天会面对很多人，3到5个，有时候10个。那我要怎么样呢？去比较容易的接触他，让他在很快速的时间喜欢我。也能跟我交谈，反正呢可以留下很深刻的印象。所以呢，因为这样子我去学了20年，我又学了八字，我又学了面相因为面相马上看到嘛，八字的话我需要有一段时间认识了过后才跟他拿他的那个生日，就是这样子开始。那学了过后呢，一路学一路去验证，一路学一路去验证，所以这方面我就得到了很多的一些自己的经验。吗？那我相信以我这样子的这么多年的销售经历经验 build network 见人的话，我相信我这个只是可以帮到你如果你来找我跟我聊天的话，我很快速的就可以知道你这个人你最本身的天赋在哪里，有没有你的优缺点在哪里，然后你要怎么样我们讲的 create your own path 你怎么样走下你的人生的这个设计你的人生的 DNA blueprint 这个是我觉得是我的强项。未来的20年，我愿意成为一位 life coach， 来帮助更多的人，更需要的人了解他们的人生，了解他们的缺点优点，设计他们的人生蓝图，来成就他们的梦想和理想。我是 Yvonne， 我是 Sunny， 这是我们 Real People Real Success 的故事。